我们这回干什么去？去接爸爸。去接爸爸。对，我跟我家小宝还有我家老大，今天我们3个人一起去接我老公。你看这阵势大不大？所以说他是我们家的顶梁柱。今天我们3个人一起去接他，好不好？妈妈，爸爸回来咱们就喝那个饮料。爸爸回来咱们就喝那个饮料。什么饮料呀？那个可乐饮料。可乐饮料。那你知道爸爸喜欢喝什么饮料？爸爸喜欢喝可乐饮料。爸爸喜欢喝可乐饮料。那行，咱们走去跟奶奶说一下，咱们去接爸爸了，好不好？好，走了。去接我们家的顶梁柱了。好了，走吧。走吧。走喽。妈。我再付下这钱。你去。你去不？你去了。他回来不这吃饭不？知道。回来了再上。回来吃点再做。人又死又不吃。走了啊！我去了，我把这辆领上。去，这辆领上你还能送饭？走了。哦，开麦干。走，爸爸去。二宝鞋穿反了。妈妈跟你说过，你穿鞋的时候，这个扣子是在脚这边呢，知道不？每个鞋的扣子都是在外面呢，知道了没？呀，裤裆，二宝的裤裆来了。啊，裤裆咋这么烂？哎，看到你的小屁屁了。走，你慢慢把鞋穿上。走。哎，走，再拿个钥匙。走。好，走喽。妈。好。走喽。出发啊！手里拿着什么呀？秋糖。拿个秋糖。秋糖会跳舞的。秋糖会跳舞？会跳舞的秋糖。我跟你俩说，你俩坐后面，乖乖的，不能吵架，不能打架。要是谁打架，我就把车停边边，随我哈走。听见没？二宝，你听见了没？听见了。好，乖乖的啊。好了，出发了。有点吃，打个泡泡，这个是补充。你要喝水的，我给你拿个水。我笑点啊！你俩快过来，快过来！别跑了啊！你最近吃着棒棒糖呢，拿出来。吃棒棒糖不能跑，要不然一跑就别吃棒棒糖。跑的时候别往嘴里放棒棒糖。我马上下，我马上。好，我把你拿上，这回不能吃了啊！你别弄他跑了一会儿他摔了。不要追他，不要追。我告诉你们，我们要追。把2个孩子开心的。其实每次我老公回来的时候，就是不止我开心，2个孩子更开心，因为他每次回来都能带孩子去玩，孩子也感觉爸爸们是他们的依靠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你们觉得老公是什么？我觉得老公是我们的顶梁柱，是我们全家人的依靠。他不仅是我的贴心的伴侣，就是在我不开心的时候，他会给我开导。他偶尔还给我准备一个小精心的礼物和惊喜，太开心了，他来了。嗨，看。这谁呀？我看一下，这谁？哎，这二宝是爸爸，这是你爸吗？确定了干啥了？你打我了，你打我。这提高大家。好，那就这么上。3个人来给你。爸爸，昨天晚上姐姐把我裤子脱了。为啥？为啥？你还把哈露水泼到我脸上，是不是？你是不是想让爸爸收拾姐姐吗？给你爸告状吗？好了，回家。
回家走了。最后面好像还有一个，回家喽。街上这位景娘住了，我们也回家了。给妈妈吃。咋了？书包边边还有饮料的。你爸说书包边边有饮料的，饮料拿出来喝起，给饮料带的礼物。书包里还有，这个用就完了没去。书包黑还有个啥呀？你帮他听个字，就给他书包。把书包给你爸。你还高兴着呢，俺还有带他礼物的，他两个都酸来了。你单位是啥？捏一下，捏，把书包放下。书包放下。你看今天咋样？啊，给我一下，给我一下。怎么样？开心吗？开心不？开心。我娘三来接你来了。你要乖乖的在后面啊。宝宝在后面黑的。哎，你吃饭了不？我给妈剩个做饭。吃的。吃啥饭呀？饭汤。烤点馍馍。我说1、2、3，要菜不？只有辣子酱，没有啥菜。2、1，这个。